for Hannah Dam. Oh my God. 點會估到喺香港竟然搞第二屆？點會估到搞第二屆？你哋都～有少少說話都可以跟大家講下嘅，趁他哋 set 緊嘢嘅時候，其實咧真係好開心，真係嘅，我喺有少少感動毛添，突然之間。咁咧話說喺我入 YouTube 呢個界別嘅第一個訪問啦，咁個記者就問我：你最想做咩啊？跟住之後我就話我真係想唱歌，我唔係話要咩做咩歌手，但係我純粹我想唱歌咯咁樣。咁於是乎。在今年我做女新人啦，而且还推出了三隻歌在这里，我想将这个作品送回给你们，因为是有你们我才会站在这里，多谢你们。送给大家傻大姐。这边那边也险要摔一跤，要笑也许过得容易一点，笑点降低随习惯丢失一张车票，旁人都教我乐于学懂渺小，四周每刻也荒诞，心一灰要笑，也许过得容易一点，盖起耳朵人浪里仿佛不同一条，迷路了方向也乱了，都要继续叫嚣，乐观不拘多少，做傻大姐傻得我，谁人有明白我不够硬朗，出声得不安，为求幸福傻也不错，但我始终有些沮丧，冰山一个，谁又敢翻海四口望着半痴，我想勇敢流浪到找到一种笑脸，陪着我兜转都换了，想到美丽破晓，成长多么纷扰，做傻大姐傻得我，谁人有明白我不够硬朗，为求幸福傻也不错，但我始终有些沮丧，冰山一角，谁又敢翻海航，无谓只去快乐假装好过，我的新歌《不得了小姐》。仪表够出色，似足一个港姐，也许很好运，能有效粉卖眼泪多到够瘾，甜品店班戟再加得意 pose， 杀死了男生，收到回赠所谓桥，
得所有观众怜悯。要是太固执，我的个性如此，恐怕会得失中分，顽强到立眼睛会有我的骄傲。我被欺让我被吐槽，请你继续锁，顺性白话我若似个绿茶痛分，任由别人议论我总缺乏吸引力指南。我知道天生已经不爱思考，会更加方便。男友扮哲学博士，解说要点。如果杀剑先会多一个手袋，防闪太明显。任你随便迷奸商店，未够女仆甜，我的嘴脸总惹人。如果衣着太花枝招展，顽强独立眼睛会有我的骄傲。我被欺让我被吐诉，请你继续锁，纯情白话我若似个绿茶头发，任由别人议论我总缺乏吸引力展览。傻傻昂昂，只当会有最佳出路，继续努力，继续上班，都应该搞得到骄傲。傻傻昂昂，只当会有万人迷津，顺其自然，我是我，怎拼命总也办不到。小小偷咁多位大佬。